日前，沈梦辰32岁生日刚过，作为男友的杜海涛第一时间在社交平台上更新了动态为他庆生。照片中两只小兔子坐在一起，用鲜花摆出了2922的数字。他还说到小乖可以换屏保了。之后沈梦辰转发了该动态，还配上了之前的手机屏保，也是那两只小兔子。此外，杜海涛还在当天发布了新歌，新歌的海报图就是两只小兔子骑着大象。按照杜海涛记录的2922天换算，两人已经在一起8年多了，现在两人的感情也是十分稳定的了，期待两人能够早日办婚礼呀。在身边徘徊。